劳动部伫去年推出青年就业金的措施，鼓励就业。若讲这个毕业了后，食头路满一定的时间，就通下领到上济是3万块的津贴。不过，就民众向立委来申请，讲迄阵是卡伫咧爱做兵宣布通下领。打到立委在今仔日开记者会，讲因替国家服务，不应该受到这款的对待，要求劳动部应该把这人列入去补助范围内。去年劳动部推动青年就业奖励计划，只要去年初到迄阵到月底做工课满3个月至半冬的青少年，就通领到上济3万的补助。但是有迄阵毕业就要马上爱做兵的青年，定情感觉权利，互政府摕走。我们6月份毕业的根本找不到工作，因为我们接着就要当兵，我们顶多就是做兼职，110年计划，然后我们也是被排除在外，我们整个同梯的都超不爽。虽然劳动部伫今年新推出青年达值好评计划，已经有甲进前拄着做兵今年退伍的青年考虑在内，但是立委有关认为，除了找无头路的，嘛爱甲去年权益有受影响的回算在内，才公平。希望能够呢把109年6月毕业的役男，他也就直接纳入这个110年青年就业的奖励计划当中。青年职好评计划的这个是不是可以把它往后展延？就是在110年6月30号以后退伍的役男，他也可以这个申请。劳动部劳法署表示，假使去年做兵了后，到今拢因无头路的，因会透过计划协助就业，领取津贴。不过，若已经找有工课的，可能伫其他部会拢有补助，要补偿较无可能。但是嘛会甲内部讨论这意见。记者林阿文就随采访报道。